本土疫情连续2天加0，也没有死亡个案，但是新增2例境外移入，其中1例按16458是20多岁女性 ，CT 值36，她6号从美国入境，17号以为防疫旅馆空调比较冷，出现了咳嗽症状，2天之后检疫期满前裁检确诊。他有一个接触者，那会匡列自我健康监测。指挥中心调查，按16458曾经打过3剂 BNT 疫苗，第3剂是在9月10号接种，第1剂跟第2剂之间隔了21天，第2剂跟第3剂间隔1个月。 这也是国内首例打3剂 BNT 仍然遭到突破性感染的个案。指挥官陈时中更坦言，社区中有隐形传播链，讲说社区隐形传播链疑似没断，我想这句话是正确的。近期的疫苗接种让前台大感染科医师林世璧分析，秋冬也许本土疫情会再起，如果长者族群的覆盖率没有办法提升，迟早会付出代价。因为截至10月18号涵盖率，65岁到74岁的长者，莫德纳第1剂74.8%，第2剂46.4%。尽管第11轮开打 BNT， 但65岁以上的长者增加打第1剂的却不多。在政府在刚开始接种长者的时候，那突然间就死掉了很多因为接种疫苗而死亡的长者，那给其他的长者看在眼里，他们当然觉得这个疫苗是不是很可怕？时序已经进入秋冬，专家纷纷对疫情提出警告。指挥官陈时中也强调，就算11月能够降1级，但10连制还是会实施到明年中。如果降级之后马上停住，未来会有隐藏个案，就无法及时进行疫调，及时启动10连制因应。记者谢文祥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